于是我问，一时薄伽梵，在静居天上，为诸大众说微妙法，是时曼殊室利菩萨、摩诃萨于大众中，即从坐起天露右肩，右膝着地合掌向佛，瞻仰尊容目未曾舍，白佛言世尊，此大法门甚深，微妙实为稀有，言于当来五族世时，恶业众生具贪为痴，希广不信乐行非法，不修戒品专行浅伪，彼于咒法所有威力神通变现，于诸国土随其方处，求者获益功德成就，念众而鬼祭持法式，皆不信受亦不依行，为非佛说而为谤毁恶障前心，即贬命过堕大地狱，受极苦恼无有出奇。世尊，此等众生既遭大苦，云何救护？唯愿慈悲拔制令出，以时释迦牟尼如来，即贬书首摩万殊室利法王子顶，告言善哉万殊室利，为欲利益一切有情，能问如来如是义利，与当谛听极善作意，我今为汝说此咒法，安乐人天利益一切，于诸咒法最为殊胜，秘密甚深信菩提道，依真法界获大功德，于临终时必能益此大力咒王，正念现前当生善处，即说咒曰：南摩萨婆达他揭谛票，阿罗喝票，暗区摩罗浮卢比那，比书和三婆婆阿揭车阿揭车，洛夫洛夫，拨喃拨喃，喊喊，是那是，万殊室利也，苏室利也，多赖也曼，萨婆独溪票拔拔，仙摩也仙摩也，阿美都屈婆婆屈婆婆，波比迷那世也，沙诃万殊室利，此即是与罪性根本就藏心王神咒，能除一切苦恼厄难，诸恶罪障悉皆消灭，长寿无疾，富乐无穷，言辞充遍众人爱敬，亦能通理一切咒王。是释迦牟尼如来说是与时，诸佛刹土及此大地山河江海，尽有情界六种震动，一切恶趣恶鬼傍生，染魔王界地狱有情，苦恼停息皆得安乐。佛复告万殊室利：若天若人若男若女，在家出家诸有情侣，若能自心受持此咒王者，不被恶人之所欺谤，魔不得变，冤不能害，毒不能伤，一切障碍比那夜家皆自退散。其受持者应起此心，诸佛世尊难思已发，为佛与佛乃能正知，我今起感接生诽谤，以时世尊说此法已，彼诸大众并静居天，及如诸天无量八千俱之天龙若叉见达婆阿苏罗等，今就成就诸大仙人及万殊室利法王子，观自在菩萨慈氏菩萨、大势至菩萨、执金刚菩萨、如是等诸大菩萨及阿僧子世界诸佛刹土，一切如来并诸菩萨当共证之。
此大咒王是不思已发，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罪苦障，真实不虚。以时诸天大众闻说咒王，皆大欢喜，顶戴凤池。佛说拔除罪障咒王经中。